若是恁对上帝得到，踮伫基督耶稣，伊对上帝替咱真做智慧，搁做义真诚，以及赎回。咱即时请敬拜团来敬拜俄罗。各位兄弟姊妹平安，咱这回起来俄勒咱的上帝。因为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咱要来俄勒伊的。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这是耶和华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所定的日子。咱要伫其中，咱要伫其中来欢喜迎时，要欢喜迎时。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咱要伫其中要欢喜迎时。这是耶和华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。这是耶和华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所定的日子。咱要伫其中，咱要伫其中，要欢喜迎时，要欢喜迎时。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咱要伫其中，要欢喜迎时。这是耶和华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。这是耶和华，这是耶和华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所定的日子。咱要伫其中，咱要伫其中，要欢喜迎时，要欢喜迎时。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咱要伫其中，要欢喜迎时。这是耶和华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这是耶和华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所定的日子。咱要伫其中，咱要伫其中，要欢喜迎时，要欢喜迎时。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咱要伫其中，要欢喜迎时。这是耶和华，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。一切荣耀俄勒，一切荣耀俄勒，一切荣耀俄勒，拢归我主我上帝。因为伊是看伫咱俄勒的，你是看伫敬拜甲俄勒。哈利路亚，咱要大声唱歌，搁主耶稣生命。哈利路亚，一切荣耀俄勒，一切荣耀俄勒，拢归我主我上帝。你是看伫敬拜甲俄勒，哈利路亚，咱要大声唱歌，搁主耶稣生命。哈利路亚，各位唱歌，哈利路亚，哈利主，哈利路亚，哦，哈利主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哦，乐主，哈利路亚，哦，乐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一切荣耀俄勒，一切荣耀俄勒。拢归我主我上帝，伊是看伫敬拜甲俄勒，哈利路亚，咱要大声唱歌，搁主耶稣生命。哈利路亚。
哈利路亚。阿拉主，哈利路亚，哦，阿拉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阿拉主，哈利路亚，哦，阿拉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阿拉主，哈利路亚。阿拉主，哈利路亚，哦，阿拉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阿拉主，哈利路亚，哦，阿拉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咱用一切荣耀归乎咱的上帝。请坐。咱这回来安静心，咱搁一摆来到主的面前，求主互咱有安静的心，来到伊的面前，阮要准备来领受伊的话语。唔知伫你的生活中，你是安怎度过你所拄到的困难？无论你拄到什么困难，主讲我伫遮，只要你需要帮忙，你甲我讲，你开嘴。来向主来祈祷，我相信主一定会予你大大的帮助，因为咱的悲伤，伊拢知，伊是咱人生的帮助，伊掌管咱每一个人，因为伊是全地的主，伊是你甲我的主。所以咱即马就多多来将所有代志交托予伊，因为伊会守护咱平安。耶稣是全地的主。悲伤，耶稣伊拢知，咱的人生，耶稣伊帮助，咱的国家，耶稣伊掌管，咱有罪的手，伊来看，咱的悲伤，耶稣你拢知，咱的人生，耶稣你帮助。
的救赎人平安，耶稣是全地主，耶稣是你我的主，咱就全心全意我可以。主爱会陪咱到永远。咱用感恩的心来唱。咱的悲伤，耶稣你拢知；咱的人生，耶稣你帮助。国家，耶稣你掌管，咱要拽手，你来看，咱举起咱双手，耶稣是全地主，咱来宣告，因为伊是咱的主。耶稣是你我的主。悲伤你我交托伊，伊会救赎咱平安。耶稣是咱的主，耶稣是全地主，耶稣是你我的主。全心全意我可以，伊的主爱会陪咱。咱各一摆来宣告，因为耶稣是全地主，耶稣是全地主，耶稣是你我的主。耶稣是全地主，耶稣是你我的主，咱就全心全意我可以，伊的主爱会陪咱到永远。兄弟姊妹，这是咱三更鸭头，咱来思想，有啥物代志是互你感觉悲伤的？有啥物代志是已经真久真久拢伫咧困扰你，而且你无法度改变？这段时间你有感觉真紧张无？你有感觉真烦恼无？即摆疫情伫咱的桃园的地区，互足侪人感觉，敢若有一点仔要无远望的迄种感觉。但是兄弟姊妹，你爱知影，你爱了解，掌权的是耶稣基督，掌权的是咱的上帝，掌权的是伫咱中间的圣神，毋是这个世界的政府，也是啥物人。掌权的永远是上帝的手。这时我邀请你，将你的悲伤交托给主，将你烦恼的代志交托给主，将你感觉无法度改变、困扰你、困乏你的代志交托给主。通过祈祷对伊讲：主啊，帮助我！耶稣基督帮助我！你是全能的主，你是掌权的主。咱三个开嘴来祈祷。
的天父，伫天顶创造宇宙万米的天父，只是我要向你来祈求，主，请你帮助我，因为我烦恼的代志我无法度改变，因为迄个困扰我的迄个问题已经真久真久，我无法度改变。我为着我所心爱的人，我的翁、我的某、我的爸爸妈妈、我的兄弟姊妹，我为着我所爱的人，烦恼已经真久，但是我无法度改变，我无法度改变即马的这个情形。但是主，你会当改变；但是耶稣，你的信心会当改变。所以我请你的信心来到阮的中间，来帮助阮，互阮得到你信心的大能力。互我得到你信心的恩赐，当我开嘴为病人祈祷的时阵，伊破病的身体就得到医治；当我开嘴为着遐个悲伤的人来祈祷的时阵，主啊，你的信心就开始安慰伊；当我开嘴为着遐个丧向人，为着遐有欠缺的人来祈祷的时阵，主啊，你就供应一切你的所有的，互伊一项拢无欠。主，我将我的问题完完全全的交托予你，我袂阁烦恼，我袂阁摇喘，我袂阁惊吓，因为你讲，伫你的疼痛当中，咱无应该摇喘；伫你的疼痛当中，阮无需要来感觉惊吓，因为你是全能的主，你是主赐咱平安、赐咱喜乐的主。感谢主，咱同声开嘴祈祷，是奉主耶稣圣尊名来求，阿门。咱搁一摆来用这首歌来宣告，因为是咱全地主，伊是台湾的主。耶稣是全地主，耶稣是台湾的主，耶稣是你我的主，将咱悲伤你我交托伊，伊会手赐咱平安。耶稣是台湾的主，耶稣是台湾的主，耶稣是你我的主，咱就全心全意我可以，伊的主爱会陪咱到永远。耶稣是全地主，耶稣是全地主，耶稣是你我的主，咱就全心全意我可以，伊的主爱会陪咱到永远。伊的主爱会陪咱到永远。求主来带领咱一切的路。
咱三个来吟圣诗赞美，圣诗第132首。耶稣听我知明。请起立，吟全首。耶稣听我知明，因为你在地上间，谁还平安谁难过？耶稣会听生命了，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不必在地上间，耶稣听我已无心，不将平安归到你，我的罪过已洗净，我已生命的百名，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不必在地上间，耶稣听我三个命，令我心里面行行，我若行伊到路尾，你要带我去天边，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不必在地上。咱犹原徛着，咱来共读《使徒圣经》，告别咱的信仰。《使徒圣经》伫圣诗的头前，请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比拉多任内受苦，顶十字架死，埋葬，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，上天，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。伊要伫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共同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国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免，请坐。三个来启应文字28篇，暂时嘛是诗篇118篇。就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善。愿以色列讲，愿阿伦祭司的家讲，愿所有敬畏上主的人讲。伫危急的时，我求救上主。上主甲我同在，我袂惊吓。甲我开公义的门。这个门是上主的门。上帝啊，你有应答我，我要感谢你。起厝师傅去杀的招。这是上主的作为，这是上主所定的日子。上主啊，阮求你，求你解救阮。奉上主的名来的，迄位应该受祝福。去参加庆典，你是我的上帝，我要感谢你。
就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善。咱同心来祈祷，天父上帝，感谢你，搁顾守阮经过一礼拜久的时间。但今仔日是主你所赏赐予阮的安息圣日，予阮有份来到你的圣殿内面，以及网络线顶三角敬拜阿罗你。天父上帝，新型冠状肺炎的病毒引起全球严重的疫情，有1亿外人得到感染，造成221万人死亡。阮为着这做要活伫这个威胁、惊吓不安的人中间，阮感受感恩。求主保守伫这个瘟疫威胁的百姓，互因虽然经过死荫的山谷，也无惊遭害。做因为疫情造成生活困难不便的人，求主怜悯，保守心灵健康。生活甲防疫所需用的物资，拢适时来得到来支援。互人类伫这个患难中，通过彼此的关怀帮衬，携手胜过这个最的试炼，互阮能面对这个疫情还阁有信心，做好防疫的措施，保护家己甲别人，保有爱疼的心，互相关怀。求主带领阮共同努力，克服一切威胁甲挑战。我嘛要特别为着桃园病院这个防疫的破口来祈祷。愿主赐予阮这谦卑的心情，真是看到阮的祈祷实在是无够额。阮的防疫警醒才无够，阮袂太丧失自愿，感觉防疫做了真好。求主帮助国家的指挥中心，甲第一线的医护人员，加强因的心力甲气力，更加保护因甲因的家属。求主怜悯医治。但今日我嘛是要请着阮吴夫人牧师来这分享信息，求主帮助阮一切礼拜行程顺遂。阮安尼祈祷是恳求感谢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免。咱同齐来共读上帝话记载伫新约帖撒罗尼迦前书第2章第6节甲13节。汉语本的圣经伫233页。阮做基督的使徒，虽然通教人敬重阮，总是毋捌对人来求荣光，也无对恁，也无对别人。阮就是温柔伫恁中间，亲像母母摇家己的囝儿，亲像安尼。阮因为恋慕恁，就毋拿上帝的福音，连家己的性命也欢喜互恁，因为恁是阮所疼痛的兄弟啊！恁记着阮的折磨甲艰苦，爱免得拖累恁一人，就每日做工来传上帝的福音互恁。恁最干净，上帝也最干净。阮对恁信的人，做人是怎样圣洁、公义，毋通嫌。亲像恁知阮怎样款待恁逐人，亲像老爸款待家己的囝儿，有宽免恁，也安慰，也干净，是要互恁行代志合。伫上帝，就是调恁入伊的国甲荣光的，所以，阮也感谢上帝无煞，因为恁对阮承受所听上帝的道理的时，你接纳伊，无掠做人的道理，就是掠做上帝的道理，实在真正是，这就是出来行伫恁信的人中间。咱即时来请
迄个圣歌队小诗班来献诗。咱即时来请吴富林牧师来证道第8是真爱福音。兄弟姊妹大家平安。多谢咱今仔日早起时冒险来到这个所在，做伙做礼拜，愿上帝平安，真正甲咱做伙伫底。是伫这个世代，咱拢需要冒险。随上我要逐个来讲，信仰搁较需要冒险。愿上帝平安，甲咱做伙伫地，咱做伙来祈祷。主，感谢你赏赐，互阮通伫早起即时做伙组织。不管阮是伫会堂中，或是伫厝里，伫无共款的所在，主愿上帝平安，赏赐拢甲阮做伙伫地。阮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。直到咱有面，这是真出名英国基督徒作家 C.S. 路易斯伊上尾一本小说的册名。直到咱有面，伊改写希腊神话的福音故事。路易斯认为，所有这个世间上流传的神话故事，拢是福音。啥物话叫做福音？福音就是上帝甲人的故事，迄种单纯的影。当人听见真正福音的故事的时阵，就会突然间清醒讲：对，是，这就是我，这就是咱的故事。所以 ，C.S. 路易斯用这本册这个册名。拄拄咧披露一项代志，人若无面，要哪见上帝？咱若无面，要哪见上帝？总是人去倒落听见这个福音嘞，就是照着传福音的人。宣教书有真侪记载，宣教书去到部落内底，真原始的部落内底。对因讲，耶稣听恁。一开始，这个原住民、这个部落的人无啥物反应。后来宣教书就大落去，大久就引起这个部落的这个囡仔对伊甲伊的册产生兴趣。
伊会记讲，这是啥？圣经。什么是圣经？圣经记载上帝找着人的故事，故事我真爱听啊！啊无你讲互我听。宣教师就对创世纪讲起，因听了哦，耳孔拍拍，安尼长老一个听，一个一面点头同意讲是。这就是我的故事，这就是咱的故事。咱过去的祖先妈妈讲过。事实上，过几天，就是长老教会来台湾第一位宣教师马雅各医生过身100天的纪念。伊是伫1921年的3月6号来过往，所以3月6号距离现在。搁差不多搁外月尔。这位马雅各医生拄来到府城，当时台湾上大的城市，约略目前估计可能差不多5万到6万的中间。迄时阵府城住遮侪人。一开始去府城传福音，结果无几工啊，真正是用几工来算啊，无几工就互人骂，互人。困着，互人抵抗，所以伊后来就走去打狗。打狗就是今仔日的高雄。当时的打狗，伊去的时阵只有3000人，只是一个3000人的渔村。所以伊走到遐，毗麒麟这位这个中文翻译叫做毕麒麟，这位当时英国的官员驻台。的官员，伊讲伊要去看迄个府城边仔的病步社。结果马雅各医生讲：安尼好，我要对恁来看卖啊！我要对恁来看卖啊，对恁来冒险。想袂到，伊一个对因去到达位，台南府城边仔的这乡社，亲像新市、满豆、佐镇，当伊。走去遐巡回的时阵，受到侪人的欢迎啊！部落内底人当时是平埔族，部落内底人就称因做，因是阮的红毛亲情，红毛仔亲情。当然有人讲这是16世纪荷兰来宣教了后所留落的记号。不过，这也造成台湾长老教会历史顶头的第一批信徒。咱中间有对台南的新市，也是佐镇内有姓木，就是姓基，有可能就是因的后代。台湾第一代的信徒所留落来的后代。一个传福音的人，绝对毋是来讲故事而已，来点。阮一个导游而已，一个传福音的人是抱上帝要听人的迄款的心情来。所以第一位外邦的宣教师保罗，伊就亲身来示范福音是啥物货，生成的是用听来生的。传福音，咱要讲传福音，就是用听来生的。当教会偏离福音，保罗安尼对因讲：加拉太书第4章11节，咱做伙来读看卖啊！做伙来读。我替恁真惊，惊了我所为着恁着活的会空。不只是安尼，当然会惊。保罗讲：我真惊啊！恁太偏离福音嘛。更较要紧的是，伊阁讲起伊的心情。加拉太书第4章19节，这段内底伊上尾是用这个来讲的。伊安尼讲，咱做伙来读看卖来。我的细囝，我为恁阁受生产的艰苦，到基督的形状，正伫恁的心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这叫做传福音的人。传福音的人会亲像老母的心嘛？老母的心。
是直到伊所听的人会互耶稣基督的听所得到，无伊的心就无法度得到安静。就亲像前2天我甲几位姊妹咧讲，因2个姊妹坐伫遐，就讲因斗阵的时阵，就做伙骂因的翁，拢无要来信耶稣。咧骂的过程，伊讲吼，因斗阵每一遍就是拢骂因翁。我讲这就叫做老母的心，其实是骂嘛有听的意思哦。所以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请唔通袂记这项代志。是福音，就是爱有传福音，就是爱有做爸母的心。这就是保罗甲西拉、提摩太因来到帖撒罗尼迦这个所在传福音的心情。保罗甲西拉伫腓立比受掠落监，照《使徒行传》16章的记载，因甚至互人烫衫，用棍来拍，拍了关去监狱内底到半暝。因祈祷唱歌，就亲像咱圣歌伫大拄仔所念的，因祈祷唱歌学了上帝。所以上帝施行神迹，一路保护因，直到因得到头棒。保罗伫这张批顶头，只有简单安尼讲。帖撒罗尼迦前书第2章第2节，咱做伙来读这段经文。来，独独伫腓立比已经大声受苦，拄着凌辱，照恁所知的，阮伫济济征战的中间，我靠咱的上帝得到好胆，对恁讲上帝的福音。我伫遐受着困住我走来恁遮，我敢敢搁讲。敢讲的人是毋是爱有好胆？我伫遐，就伫隔壁鸟，菲律宾离帖撒罗尼迦近啊鸟，伫遐受困着去互拍着无？拍来到恁遮，敢敢讲？我伫遐安尼我搁来到遮，所以帖撒罗尼迦前书传福音其实是需要勇气。保罗需要勇气，事实上咱嘛需要勇气。咱来接受遐一再达咱拒绝，并且有时阵爱冒性命的危险。因为安尼，保罗才会伫刷落来经节是安尼讲，帖撒罗尼迦第2章的第3节刷落来经节哦。伊安尼讲，咱做伙来读这段经节来。因为阮的劝勉，毋是出自差谬。毋是出自无清气，也毋是用诡诈奸诈。除了差谬、无清气、奸诈，第2章第5节，佫有讲到甜蜜、谄媚吼，甜蜜这真特别的台语的讲法吼，贪心，这拢是当时。咧指一种人，当时希腊的哲学家咧讲，有一寡骗神就是有迄个真敖讲话哲学家，总是嘛有一寡骗神这个骗神专门拢讲遐个人介意听的话，因内底想的是啥物货？内底想的是我想要骗一寡利益。这甲今仔日的世界差无偌济，就亲像咱。有当时接到电话，就会甲咱讲，咱迄个今仔日你邮局有问题你爱赶紧来处理。你爱说字哦，咱爱说字哦。有可能是骗神对无？总是嘛有可能是真的啦吼。总是若真的，咱爱一再来验看是毋是真的。总是保罗透过安尼咧讲，
阮毋是骗神哦。是安怎保罗会安尼讲？因为保罗当时已经去到哥林多，是安那伊会去到哥林多离开帖撒罗尼迦，是因为因伫帖撒罗尼迦也犹原拄着迫害，所以不得不因爱离开，受到困迫，不得不爱离开。所以保罗安尼写，是咧答应讲，阮毋是骗神哦。那安尼阮是啥物货？那安尼阮是啥物货？就亲像帖撒罗尼迦第2章前书第2章第60到第7节，保罗咧对因讲，阮跟那尼姆的，来，咱做伙来读这段经节。来，阮做基督的使徒，虽然通教人敬重阮，总是毋捌对人求荣光，也无对恁，也无对别人。阮就是温柔伫恁中间，亲像尼姆育家己的囝儿。伫当时的希腊社会内底，迄好野的家庭，袂家己亲身来育伊的囝儿，是请尼姆来育伊的囝儿。所以保罗用这字其实较准确。台语是较准确哦吼，因为咱若读这个和合本写母亲，其实台语是较准确，因为巴克利伊对希腊文真厉害，所以尼姆是较准确。用这个字，保罗用这字来形容因对帖撒罗尼迦教会听，因就亲像尼姆亲身来照顾这个囝儿。全身温柔伫因中间，罗马当代的哲学家 Protect 伊安尼讲，伊讲当一个囡仔绊倒，尼姆袂冲去里台骂，袂随人骂，伊会扶起来，帮伊清洗，扭直伊的衫，然后才会做了，才责备伊。教伊以后着安怎行，所以伫迄代人的中间，尼姆是用心去听，伫伊的听有责备，总是有教导。就亲像保罗线落去讲起另外一个形象，保罗其实伫今仔日内底，佫有讲到另外一个形象。这个形象就是老爸，咱做伙来读第1节，做伙来读哦。来，亲像恁知，阮怎样款待恁逐人，亲像老爸款待家己的囝儿。迄个时代的社会是老爸权力极大的社会，老爸责任是照顾供给一家大细。直到大汉，所以保罗直接讲，阮毋是骗神哦，阮是啥物货？阮亲像老爸，亲像尼姆共款，来养饲恁，来疼恁。我的爸爸受日本教育大汉，对细汉到大汉成绩真好。伊对细汉开始拢做因班的班长，是因当时台南溪顶寮迄个乡社内底，当时大概前后只有唯一一个考调台南一中。当时我阿公伫安顺教会溪顶寮教会做长老，伊甲人分享的时阵，伊讲伊有意思要奉献一个囝儿，人就甲伊讲：啊，你若要献，得献上好的。所以，阮老爸就安尼入台南新学院，当时叫做大学。我甲伊完全无共，对细汉到大汉，直到读新学院进前，我的成绩拢伫中学是搁较后壁。我迄班若40几个吼，我通常拢20几名，到30几名中间咧轮，所以。印象真深，逐摆成绩单若寄等于阮兜，我就准备爱互拍。印象最深的，逐摆拢是安尼。所以
迄个行转去，我拢毋知影当时行转去，所以行转去时阵，坐转去到厝管爸仔，就叫我讲来，规个哦，啊，着用扫帚头啊，嗨拍吼。阮爸是日本教育的吼，拍了迄手头特别重，一个拍，搁一个骂，无路用，扣甲。所以细汉对伊的印象，伊是一个真严厉、搁受人尊重的老爸。总是我来当闪较远的吼，就尽量闪较远。后来回想，对细汉到大汉。我接到伊每一遍接到伊的礼物，拢是册，只有册尔。所以养成我对细汉爱读册的习惯，总是无咧看教科书的啦。对细汉到大汉，我专门爱看迄个乱七八糟的册啊。高中的时阵，搁卖艋舺。甲武侠，我毋是一个真严守本分大汉的人，总是感谢我的老爸，伊后来放手，互我自由去找发展我通发展的。伫上帝的带领下面，后来我既然会当行入神学院，成做传教者，这完全出。因为阮老爸完全无法度想象我后来会做牧师，事实上嘛，甲我家己对家己当时的想象无共款。总是亲爱的兄弟姊妹，我毋知影咱早起时来的时阵是毋是有先照镜？我早起时啦，起床拢会先去浴室、浴间，通常会看一个镜。当咱照镜的时阵，咱都有想过，咱每一个人某一个部分，拢亲像父母显伫咱生命内底迄个上一开始，互人听到的迄个记号，伫咱的行踪就看会到。毋知咱敢相信无？所以即款听，只要做过父母的人就知。就亲像保罗伫帖撒罗尼迦前书第2章第8节安尼讲，咱做伙来读这段经节来。亲像安尼，阮因为恋慕恁，就毋拿上帝的福音，连家己的性命也欢喜互恁，因为恁是阮所疼痛的。伫圣经内底提到所罗门。学了伊有智慧，通常拢会讲起《列王纪上》第3章16节到28节的这个故事。两个妓女拢有囡仔，其中一个意外死，迄个无囡仔的妇人人抢这个囡仔，所以两个妇人人就伫遐一直冤到所罗门的头前，爱伊来判决。王一个听就提议。归去，这个囡仔破做一半，一边互一个。咱知影当时的反应是啥物货？真正疼囝的老母，即时就会放弃。真正疼囝的老母，即时就会放弃。只有迄个囝的老母，才会同意即款的做法。当我咧读今仔日经节的时阵，我一直咧想，我要定什么款的题目？今仔日经节有一个正面的读法叫做“真爱传福音”嘛。所以“真爱福音”就是安尼吼，“真爱传福音”。啊，有第二个读法是“福音就是真正的听”。福音就是真正的听。咱若要传福音，咱爱亲像。即款的听，迄款的听是啥物货？就亲像保罗伫遮所讲的，连家己性命拢愿意互人，就亲像老爸老母共款。做信徒家认为，保罗伫第2摆宣教旅程内底，
所采取的宣告策略，就是一面做工，一面传福音。不止伫哥林多，因认为伫帖撒罗尼迦也是安尼。因为安尼，咱才有法度读到这个经节。这个经节是安尼写，这个经节是帖撒罗尼迦前书第2章第9节到第10节。做伙来读这条经节来，兄弟啊，恁记得阮会着活甲艰苦，爱免得拖累恁一人，就每日做工来传上帝福音互恁。恁做干净，上帝也做干净。阮对恁信的人，做人是怎样圣洁、公义，无通嫌。咱已经读到头前啊。保罗安尼讲，保罗认为是无毋对。阮互上帝差遣来到恁遮，本来就堪得互恁尊重甲供应，总是阮着亲像父母共款，毋愿互恁负担，所以阮做工辛苦，恁知？保罗伫遮安尼讲哦，恁知？上是更较要紧的是，阮伫恁中间是安那传这个福音的。圣洁原文的意思是叫做甲上帝有合宜的关系甲态度。所以，毋是咱这个人有法度真正完全圣洁也无法度啦。总是假使咱若要甲上帝有关系，那安尼咱就通称作圣，就安尼。就安尼，所以圣洁是啥物货？圣洁是指阮伫保罗咧，大因讲，阮伫恁中间，阮是怎样呈现阮甲上帝迄款的亲密的关系？公义原文是人甲人中间直接的指导，就是直接的教示。所以保罗是讲。恁拢知，阮伫恁中间是怎样看到人甲人中间毋对的所在，阮就随时出嘴来纠正、来帮衬。阮伫恁中间是怎样，恁拢知。恁甲上帝拢会当证明这项代志。1954年。纪守常神父，伊是瑞士天主教，伊是瑞士人天主教白领会的神父。伊的长官也未经过伊的长官的同意，就离开当时伊服侍台东马兰天主堂，家己一人坐船啊，就去到南市。去南市传福音嘛，伊伫南市这个岛屿服侍16冬。伫迄个时代，原住民受到汉人社会文化的歧视，特别当时传统的打舞是穿迄个查甫是穿丁字裤，咱知？迄规年烫天拢是穿丁字裤，类似安尼。汉人的文化掠做，哎哟，太遮尔安尼，总是纪神父去掠因做伊的宝贝。当时纪神父的主持的礼拜真开放，领圣餐只要来领受，就欢喜甲因分享，因为第一看基督是每一个人的。伊参与当时所有达舞的这个庆典。1970年3月10号，伊带当时达舞的青年考调台南的大学，伊来带因来遮第一遍来就学。转去的时阵发生车祸来过身。这个消息1970年啊，离咱这个时代已经足远啊。总是这个消息当时传转去了后，当时的政府用一种真奇怪的方式，就是降半旗来致哀。
这位叙述人用伊的性命来听男士的答悟，教因怎样，甲因性命的文化，因看家己来精进，莫掠家己是丧向困难，爱用热情甲自信看待家己所有的生活甲文化，用来对抗这个世间对因的压迫甲歧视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咱无法度否认的是，咱的相信福音，大部分拢对人开始。咱的学遐伫咱生命中关键的人，因的信心，咱的学因仰望上帝，咱的学因保守家己的心，学因怎样去听、去学习。就亲像保罗伫遮所讲的代志。保罗讲《帖撒罗尼迦前书》第2章12节，咱做伙来读这段经节来，有劝勉恁，也安慰，也干净，是要互恁行代志合伫上帝，就是调恁入伊的国甲荣光的。咱想看卖啊，伫咱的生命内底有偌济劝勉咱的声音，有偌济见证的信仰性命，有偌济安慰咱，当咱悲伤艰苦的时阵，悲伤的话语，总是遐个真正听咱要用性命传福音予咱的人，绝对毋若爱咱学因，因嘛爱咱学着要紧性命的功课，就是行事做人会当对得起呼召咱入伊的国的上帝。我伫台南新南院社工系就读的时阵，真好运拄着当时南台湾上强的师资，因为练马可主任，伊是美国长老教会宣教师，伊创办东海大学社会系的系主任，后来伊来台南新南院来做阮的主任，所以当年练马可主任，阮拢称伊叫做圣诞老人吼，主称圣诞老人的吼。伊一个来到，一个叫东海大学遐少年转来台湾的老师，拢来到台南新南院开课。总是影响我上深的，其实是陈宗仁牧师。伊当年旧年来担任台南家庭协谈中心的主任，台南新南院的教授。我印象上深的是有一遍伊安尼对我讲，妇人，我一世人上勇敢的代志，毋是叫人叫我教授，也是人叫我主任。上勇敢的代志是人请我做牧师的时阵。后来我回想检采，是因为伊的话，才互我无后悔行入做传教者的这条路。我的大学硕士论文也是找伊写。有可能应该也是伊所指的上尾一篇论文。摩西带以色列人到旷野，旷野是一间学校，充满困境的学校。这群400多来拢做奴才的百姓，侪摆因为旷野困苦无水无肉，一直咧埋怨上帝甲摩西。伫摩西这边失去伊的耐性的时阵，伊上帝安尼讲，伊讲民数记第11章12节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来。这个百姓检是我怀孕的吗？检是我生的。你既然对我讲，抱因伫行前，亲像养饲囡仔的老爸抱食年的婴仔，到伫你就抓想事因的祖公的地。摩西呢讲，上帝啊，我挡袂牢啊，这群我挡袂牢。因若毋是我生的，啊，你太会爱我亲像爸母共款去疼因，去抱因。实际上，甲摩西心境完全无共的，就是保罗。因为保罗伫刷落来，帖撒罗尼迦前书第2章13节，
伊是安尼讲，咱做伙来读看觅啊，来。所以，阮也感谢上帝无煞，因为阮恁对阮承受所听上帝道理的时，恁接纳伊，无掠做人的道理，就是掠做上帝道理，实在真正是，这就是出力行伫恁信的人的中间。亲爱兄弟姊妹，要对看人的道理到看上帝的道理，其实真无简单。因为通常咱看人对无，真歹势，咱来看人跋倒；真歹势，咱来因为人失去咱的信心。咱有可能会因为人来相信，总是真歹势。人就是遮尔软弱甲有限。因为安尼，保罗感谢上帝啊！因为保罗感谢是啥物货？福音的种子照着因去到帖撒罗尼迦，伫因中间就不易发生。即群兄弟姊妹无因为后来官府另外看待当地犹太人的困迫来。伫福音的面头前有所倒退，颠倒面对困境，勇敢用听来见证福音，这拄拄证明保罗因这群人所传的福音，毋是空空，相时也会当互人真正认出，对因的性命真正认出，这实在是上帝道理。毋是出伫人，亲爱兄弟姊妹，伫咱中间嘛爱安尼来行，因为咱要证明咱是上帝所听的囝儿，咱必定爱互人认出，这是上帝的道，毋是出伫人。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后，德国一个互战争安尼。困住的阵内底，这个阵顶头的百姓找到一座破鼓鼓耶稣的像。因为破鼓鼓耶稣的像，耶稣的像是古迹，所以因就请专家来修。总是专家后来修到，但因讲无法度，因为手耶稣两只手拢无去啊。所以，这个教会就开公听会，毋望人民会当提供意见，看要保留无。上尾因决定就互这座耶稣像就栽伫因的教会内底，无手，总是下骹栽一块牌仔，顶头写讲：恁就是我的手。亲爱兄弟姊妹。主耶稣为着听，愿意放杀性命、放弃自由，成做正人的奴仆，亲身成做这个听的应答者。这座破鼓鼓耶稣像，其实就亲像耶稣，伊咧叫咱去成做伊的手。虽然破鼓鼓，总是咱有法度来回应，这就是真爱传福音的道理。这就是福音是真正爱听的道理，因为伊呼召咱去发现人真正的需要，去敏感，去谦卑追求，当咱回应这个呼召。咱会确实明白，这实在是上帝的道理，毋是出伫人。那安尼，迄时咱就有面来见上帝。所以，请爱会记住，伫任何机会来时，咱爱互家己亲身成做这个听的答案的一部分。咱做伙来祈祷。
主求你怜悯阮，帮助阮。阮知，阮对你来得着听。过去人，上帝，你透过侪侪人的身影来听阮。主帮助阮，互阮知，阮应该真做你破鼓鼓的上迄双手。当阮真做你的手的时，阮知，阮就通对你来得到快乐，帮助阮，互阮勇敢传福音，帮助阮，互阮透过听完全这个福音，求上帝甲阮做伙伫地。阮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求主将你的话刻点伫阮心。咱三个来吟圣诗，圣诗315首，天父恩典真正大，请起立吟全首。天父恩典真正大，你的地传，无论风平也平静，伊拢会做伴。咱着照亮伊的恩，你的永有存，不再来感咱变这欢喜，欢乐变福气。伊的甲因传，互咱稳定拢无散。平安的心大，平安福气有这呢大，咱着为啥今生福气地拢总三甲欢喜。请坐，奉献，咱请黄传进这首陈柏远主持来实现。
咱三个来读今仔日的金句，我读一遍，请大家听，读两遍。这个百姓敢是我怀孕的，敢是我生的吗？你竟然对我讲，抱因伫行前，亲像幼稚的囡仔，的老爸抱食奶的婴仔，到伫你就抓想述因的祖公的地。民数记11章12节，请。咱请到周报第1页，下周事工的人员分配，甲下面的教育部的课程，咱家己来看。咱现甲周报第2页，周间各团契的聚会拢暂停。设学校的时间，伫即个2月初6，互咱家己来看。现甲周报第3页，各区小组大道的事项，咱家己来看。请现甲周报第4页，顶周奉献明细，若有错误的，请往办公室来更正。请现甲周报第5页消息报告。咱这今仔日礼拜煞，咱要请吴富仁牧师来为咱帮助咱本会会友来关怀探访、灵命造就、福音的宣扬、教士发展等议题。这个培灵的讲座，欢迎兄弟来踊跃来参与，共同来造就。咱伫即个礼拜煞休困一下时间，大家主持官来即个所在，咱到是现场的时阵，有一个问卷调查，了后来登记便当，把便当带到摕倒去厝食，无要伫遮现场来用。第2项，今仔日中昼12点半，伫6楼召开行政部会，请部员出席参会。今仔日中昼12点半。伫6楼办公室来召开财务部会，请部员出席参会。下主日2月份1月的中职长老简称执事邓亚忠、叶丽玉。下主日第1场甲第2场，这个礼拜来举行圣餐式的圣礼典，请兄弟预备心。下主日下晡1点，伫701会议室召开2月份定期中职会，请中职出席参会。会后煞召开小会，请小会员出席参会。小会消息：小会对目前这个疫情的变化做出下面的安排甲宣布，敬请全体会友来配合。教会聚会方式目前仍以实体甲网络线顶的礼拜来并行，会友会通自由来选择合并的方式，敬拜上帝。第2点，日后若是有暂停实体礼拜，小会会将会根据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发布有关本土案例的情形状况，随时来公告，来让大家知影。第3点。参加实体礼拜的会友，请确实遵守防疫的规范，先伫教会1楼来量这个体温，以及酒精的喷手。进入这礼拜堂内，全程佩戴这个喙安，保持社交的距离。
坐以用棉花做的方式来坐。会友的请安的时，互相保持这个社交的距离，以维正本身的健康。下主日的圣礼典照常举行。若是采行伫咧厝的线顶礼拜的会友，请家己来准备吐司面包甲这个葡萄汁。伫牧师主持圣餐仪式的时阵，同步来自行来食啉，以来纪念这个上帝。具体消息：本会陈文英兄弟蒙主温调安孝主怀，以即个昨1月30来安葬伫金山平安堂，愿主安慰遗族。其他消息：桃园出属合作社报告，110年度理监事选举结果，理事竞争胜利：陈祖德、陈维明、陈建州、穆桂英、李正义、黄文正、林章洲、陈秋信、吴文仁。监事的部分：余继平、黄传俊、苏怡玲、黄慈辉、黄淑慧，且各位理监事伫这个礼拜煞，马上伫咧4楼交易厅来集合，来召开第一次的这个理监事会议，敬请出席。咱请本堂的这个张正义传道来介绍补充报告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咱中间有一个新来的朋友吼，今天我们当中有一位新朋友叫林超生，我们挥手。欢迎您来参加我们的聚会，日后也欢迎您常来。过来，咱真欢喜，今仔日会使邀请吴牧师来到咱的中间，来分享上帝美好的信息。这声咱用普话声来甲欢迎，甲感谢。以上补充报告。上营圣诗391首，阿乐天顶主宰。请继续吟全首，吟完时，咱请吴牧师来为咱祝祷。阿乐天顶主宰，统这天地高海，保护万民，朗朗的普天，当心阿乐上帝，阿乐三位一体，百家诚信。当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天父上帝永远的疼痛，圣神的相通，甲咱做伙伫地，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真感谢吼，即个当迄个中传道的时阵吼，我才来介绍。嘛真感谢吼，头拄这新朋友吼，这林先生吼，其实就是昨昏的这去平安堂的这个交通车的司机啊。伫咧边的时阵，我拄坐边甲讲起的时阵，伊讲：咱个祈祷用台语真趣味呢吼，嘛感觉真感动。所以今仔就随来做礼拜吼，以上。我
甲灭倒。咱互相请安，有握手，